自从亲子类的综艺节目大火了起来，很多明星夫妇都带着自己的孩子出现在镜头前。霍思燕和杜江两口子也曾带着儿子一起参加综艺节目，一家三口的感情令人羡慕，尤其是霍思燕和杜江更是毫不避讳地在观众和儿子面前大秀恩爱，让很多人羡慕不已。近日，霍思燕和杜江带着儿子一同出行，一家人好温馨，透着画面就感受到了暖暖的气息。杜江一件蓝色的羽绒服，长度不算太长，下身配上了工装裤和马丁靴，帅气十足。霍思燕则是一件带有红绿格纹元素的短款羽绒服，带有格纹元素的短款羽绒服已经有很多亮点了。霍思燕还搭配的是经典红绿格纹，红绿二色乍一看不太匹配，但是组合在一起竟给人带来了意外惊喜。下身配上黑色的运动裤，看起来酷范儿十足。时间证明霍思燕的选择是对的，杜江结婚后把霍思燕宠成了公主，走到哪都要晒狗粮。有时候霍思燕和杜江秀恩爱真的是不分场合的，一言不合就秀恩爱，让旁边的人特别羡慕。说到这里，小编想起网友的评论，不但有老公杜江宠着她，儿子恩哼也是把妈妈宠成了小公主一般，而霍思燕更是把自己活成了人人羡慕。